我看叫什么？他妈的！我想叫什么？想不出来了，好怪好怪。你听你哥，我一句劝，找个班上，安慰点，把心放下来。你把你的心也收一收。你动不动就我要听你劝，你拿什么劝我吗？你拿什么劝我吗？就拿一句话劝我，这是理由吗？你这句话就是一点说服力没有，一点说服力没有的东西，你怎么能劝服我？根本没法劝，对不对嘛？你连一点说服力都没有。还动不动要听你一卷气儿。MC 的情况之下还没有。哎，说唱。用饶舌来表达我对你的想法。那个歌叫什么名字？我说用饶舌来表达。啊，你是我的女朋友哈。就叫你是我的女朋友，你是我的女朋友。伴奏 ，OK， 要这首歌送给你，属于我的姑娘，以后有你伴我成长 ，Yeah， 嗨。用饶舌来表达我现在的想法，第一次遇见他不知道怎么说话，第二次看见他我的心就被拿下，不是那样，我发誓我真的不花。这首歌送给你，属于我的姑娘，虽然大你两岁，以后有我伴你成长，快乐还是忧伤，你是我的希望，只要一路有你，我就不怕任何阻挡，看你蹦蹦跳跳，烦恼都会跑掉，你会睡得很早，可苦了我这夜猫，当然休息重要，好吧，不去打扰，不知不觉又在想你，莫名其妙傻笑，你不是我见过最漂亮的女孩，但绝对是我内心最美的存在，你嘿，还记得你在我耳边的嗨，你是你好坏什么都会迷的，什么真心才能看得见，曾经落下的眼泪现在谁来帮你捡，我的想法很简单，我清晨起来若是你会迷路，我当你的眼，让你安全，你的心我才能看得见，曾经落下的眼泪现在谁来帮你擦，我想什么在你身边，我想陪你走过风雨，终于追到你的从什么的感谢上帝给我是不问题我要向所有人炫耀我的悲哀当然重要，喜欢你什么格跟和我不会孤单，把你紧紧抓牢，永远有多远啊！行了，这首歌就到这儿。我觉得还是吹牛啊！你放一首《温我的袜子》呢？什么《温我的袜子》？我都没听过这个歌，什么《温你的袜子》？咱们放一首别的吧，放一首《High Musical》，《High Musical》就是最近比较火的歌。好吧，来，要来了，辣妹子不怕辣，辣妹子怕不辣，辣妹子她不怕辣。
啊，老大别唱了，马上送完热狗值了。闭嘴，我不会跳。但是我知道这个歌特别火。为什么我有问？